庙会绕境活动，神轿抵达轿顶不断喷火，还发出雷射光，超酷炫。最夸张的则是地上的鞭炮，红色鞭炮摆满整条街50公尺长，点燃后狂炸3分钟，白烟往天空窜，就像龙卷风一样。当地居民被浓烟呛到，不断咳嗽、流眼泪。高雄连城区庙会绕境，又是鞭炮又是烟火，居民不堪其扰。停在门口休旅车也被炸伤掉漆。伊爱事先甲人通知，比如讲，阮来把车刷炸。烟爆声也有，然后那个烟很大。那你放少一点，没放那么多干嘛？鞭炮不仅炸伤休旅车，地上还留下一堆火药痕迹。尽管庙方有派人清理路面，但居住品质大受影响。环保局认定造成空气污染，将开罚。将依违反空污法第32条规定，告发1200至10万元。鞭炮狂炸，浓烟如龙卷风，居民被呛到狂咳嗽，庙方将重罚10万元，也会派人劝导尽量用环保鞭炮，避免庙会绕境活动成为当地居民难忍噩梦。记者今年中王书宏高雄报道。我是肖慧文，您的生活日常从每天收看中视新闻开始，中视新闻陪您度过平凡而充实的每一天。更多新闻也请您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